夫妻需要容忍，感情才有笑声。一个人最大的幸福就是有人在乎，一段情最大欢心就是有人包容。一些话无需甜言蜜语，只求体贴关心；一些理无需较真明白，只求理解懂得；一份爱无需承诺誓言，只求默默相守；一份情无需天天想念，只求叮咛挂牵。平淡岁月中，两颗心相互依偎，两双手相互搀扶。男人心要宽，生活才温馨；女人心要善，日子才安宁。爱人之间给对方一个空间，生在红尘心中有爱，珍重自己，爱惜别人，好好爱你所爱之人，让爱温馨，让情温暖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